所以这届比赛主要是伊藤美诚带着像木原美优、长崎美佑啊这些年轻人去感受大赛的，而且王曼玉的招牌技能霸王拧啊，在这场比赛当中也希望能够发挥作用。上来之后前两个试探，嗯，那正手也是这种，嗯，这个反手长，要在发球当中有更多变化，嗯，这个半出台呢，其实对手接的并不是特别，嗯。其实王曼玉这场呢，跟之前正手的击球没有能够上台。好的，对，一旦给。嗯，陈美诚这球想，好的，漂亮，这反手的上来了，嗯。长球进入对拉，那是最强的运动员之一。机会，好的，漂亮。我们的球，嗯，漂亮，王曼玉。漂亮，这一拍进攻衔接的太快了。继续来关注双方的第二局比赛，第一局王曼玉是11-9拿下，美诚上来一个侧击，随着比赛进行的慢慢打开，身体热起来，跟上他的速度，然后慢慢的，嗯。好的。嗯，伊藤美诚衔接的非常，嗯，王曼玉连续几个发球，尽量不要给对手这种半台球，对，控的更短一些，好的，嗯，哇，这球衔接的，嗯。这球转得很强烈，好的，漂亮，这回头打得相当精彩，嗯，嗯，漂亮，这球拧出来了。一个侧身，嗯，哦，这个球来了一个卡，好的，我一同他进攻，嗯。正手短，那个反手长呢？哇，
这接发球直接抢攻啊，预判到王曼玉要发一个长球，直接侧身。继续来关注双方的第三局比赛，前两局呢双方是梅雨现在取得了局分是2-1的领先。好的，这种打法面对伊藤美诚这种非常凶狠的搏杀打法呢，他能沉得住，能防得住，面对对方的这种搏杀呢，漂亮。哇，这球上半出台的球，反手出现了失误，漂亮！一旦接起来之后呢，其实这球还是发的好的，哎，这球是擦边了吗？好的，关键球，漂亮，直接吃了一个发球，漂亮。关键分上伊藤美诚连续失误，看来王曼玉是12-10拿下了关键的第三局。美诚前三局王曼玉赛是取得了2-1的局分上领先。伊藤美诚主要就是前三板很焦灼，但是到了最后关键分，王曼玉的把握性要更好，对方很容易出现失误。又吃了一个发球，还是王曼玉的发球，直接抹了一板。好的，伊藤这进攻发动的很快，漂亮。漂亮，拉开。如果对手失误，我们也失误的话，其实分差是没有办法拉开的。好的。挂网了这球。好的，漂亮，好的，我们玉今天的发挥太出色了，四个盘点。
漂亮、哦、这球白球挡得太棒了，这样王曼玉呢，1-5拿下了第三局的比赛，从而以